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朱依然。比较明显的肯定还是外貌和内心吧，我觉得。但是我觉得没有变的，还是一直在做自己想要做的事吧。我觉得肯定有，在我才来北京的时候和之前都有。其实我觉得就是每个人都会经历的一个阶段，包括我自己。但是我觉得这个阶段它的存在也是必要的。我觉得没有人一来就会很笃定自己的目标和自己想要什么。我觉得他肯定是需要有一个沉淀的过程和迷茫的过程，去慢慢的思考，去慢慢的试错，才能知道自己最终想要的是什么。我觉得这是作为一个演员最基本的事情吧。我觉得再包括你每饰演完一个角色，在播出的时候，其实你能看到很多观众也好，或者是朋友也好，对你的评价需要去改正的也好，或者是需要去吸取一些里面有用的东西也好，我觉得好的坏的其实都是对自己有帮助的。给自己充电，然后去干一些自己喜欢做的事儿，像旅游也好，钓鱼也好，开赛车也好，放空也好，我觉得都是对我来说是很有意义的事儿。其实钓鱼，我之前觉得很无聊，就是没有钓鱼之前，但是就是只要你钓上来鱼的那一刻，你会觉得很有意思，然后再慢慢钓久了之后，你有时候虽然有时候钓不到鱼，会在那儿坐一天或者一晚上，但其实你在这当中你也能去思考很多事情。在这个等待的过程中，就像我之前开车一样，你开很久的车，开长途车，就是因为你在驾驶位上开车的时候可以去思考很多事情。我觉得钓鱼反而是一件更安静的事儿。我试一下还是比较慢热的，还是比较哀的，对。坚定吧，然后，我第一个说啥来着？我忘了啊。坚定、成长、期待吧。必点3样菜，一个是鸭肠，一个是毛肚，一个是贡菜。对，我现在因为离开重庆挺久，所以有时候其实辣的吃不了，我会有时候反而还挺喜欢吃那个番茄锅的，所以一边番茄锅一边辣的。然后一开始呢，先给自己盛一碗那个番茄锅的锅底，然后再加点那个牛肉粒进去，然后再撒点葱。先喝一口汤，然后再去涮那种肉吃，很绝。最近不是前段时间去法国跑比赛，然后我们住的那个地方，就是早上起来的时候就发现有个猫在我们那个楼底下的沙发上躺着，然后晒太阳。其实那一刻我也坐着跟它一起晒太阳，其实我觉得那一刻还挺舒服的，挺治愈的，而且那个猫咪也很亲人。其实还是不一样的风格吧，我觉得，无论是妆造也好，然后造型也好，其实突破挺大的，完全不同。我也很高兴今天能够尝试这么多不同的风格，也希望大家能够看到更多不同的我。我私底下其实穿的就比较的旧一点，然后比较放松一点，然后必备的单品的话，可能就是帽子啊，或者是像戒指啊这种。谢谢大家的一路陪伴，然后还是那句话，希望大家能够天天开心，开心很重要。我今天放进去的是一个胶片相机，然后因为其实我平时也很喜欢拍照，但是我觉得胶片相机跟数码相机，包括像手机拍出来不同的点，就是我觉得胶片相机拍出来更像你眼球，就是你当下眼睛所看到的那个画面。然后包括我觉得像胶片相机好玩的也是，你把它拍完之后，可能会过一段，或者是忙一段时间以后，然后你突然想起来你还有一卷胶卷没洗，
然后你就去把它洗了，然后在等待的过程中你会非常的期待，然后当你拿到片子的时候，你又会觉得回到了你当时觉得很美好的那一刻。我觉得胶片相机就很像一个时光机器吧，所以我把它放在了这里面。3、2、1，合作愉快。